全部售完，你都喜欢买200块的菜？对。这是小记性。在家虾米？我唔知啊。你不知道？哎、欸，我跟你带新的口罩干嘛？对啊。啊？对啊。iPhone 13全部售完。对啊。也太瞎了吧！你都喜欢买200块的菜？对。49元太烂。对，开玩笑的啦，要看 quality 啊， money talks but not always。尺寸很接近。对啊，都差不多。还要什么吗？你要替我拿，没关系啦。那你这样子，万一掉下，全部都掉。我头比较冷。我要那个油油纸。油油纸。我下面是油油纸，已经被别人擦过了。油油纸。啊，雨伞你放这边，谁要来拿？我老公啊。Daddy， 你要来过来拿。拿什么？那我飞过去哦。不用吧，拿来了。Sweet fishing harbor。加蛋糕，谢谢。你啦，你啦。他是什么肉的？搞了什么？来给你，都已经烂成这样了。这怎么？他怎么放的？等一下，你不要再拉了，重新整理啦。什么整理？打开重新弄啊。凡士林没事，整个涂在手上。凡士林是要干嘛的？凡士林是拿来乱涂的。保湿啊，凡士林可以保湿哦。那乳液不是也可以保湿吗？还是乳液不能保湿？废话，我没有想要讲。阿妈又看了什么电视，叫她涂凡士林？这是10楼吗？是8楼，8楼。它储存温度只有到38度哎，所以你发烧到39度的时候，它就坏掉了。怎么会是这样？什么鬼？联名卡不会再有折扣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按钮自动是你开收方便。这么激动？好，谢谢。开玩笑。开玩笑。刚是3:07。你在酒店？等着回家。7:30，那个7:30。GoPro 吸盘。我好像知道哎，那个缺货哎。都，那就是缺货。为什么？他送给奶奶了吗？哎，你又要再上去，然后妈妈又要再下来啊！他们是都走了。啊？我们。拜拜。吓屁！惊吓！你想要 shark？ 那这个是多少呢？是500的概念吗？这样看到这个也是扫进去的、哦。恭喜中奖！谢谢，我这放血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，拜。Snow Factory。可是我觉得好像应该去做一件好用的。你想要干嘛？哦，是啊。我觉得是我太快了，他太慢。哇！成功！是吗？他第一代那个谁？啊，拜了，拜了，拜。厉害了！林正是帮你放旁边的。
好，谢谢。你想要即兴是不是？你想要走到哪里去呢？你一定是在表演特技。好，那六个，谢谢。那就不要糖了。不要糖，所以做抹茶拿铁热的不要糖。是。哇，你有自家单圈呢。哇，可以去哪里？上上高。哪里？你按他就要。这也太大声了吧！很大了。我们是地下室哎，那在楼上更大，太刺激了吧！哇，刚才我想说怎么会震成这样，我想说是谁在摇车子，还在摇哎，还在摇哎。你说车子都有感觉是很大，是不是？重点我们是在地下室，地下室都在摇那么大，楼上就更大。